在上一个视频里面，我给大家卖了一个小小的关子，是一个关于手不离弦来保持音韵不断的小要窍。那今天呢，我就在这里为大家来揭秘这第3个要窍点。这个小要窍也是我们需要在弹之前就要提前设计的，就是提前量。那我们先来放慢速度回看一下上一个视频里的这5个音，我们着重的来注意观察一下下的这个指法。那我们知道下用的是手臂向左边倾北的这个方向快速的移动，那我说的这个提前设计的提前量就是在这个地方。那我们在下的时候，手臂向左移动的同时呢，我们需要同时把手掌同步的打开，提前呢为下一个掐起做好准备。所以在这个时候啊，手臂和手掌是同时向左运行的。那我们需要做的就是把手臂和手掌合并同力项，用一个力量完成2个部位的联动。那如果没有提前打开我们的手掌，容易造成一个同步下弦的这个动作，这样我们的手指啊快速落到琴上，琴弦呢又快速的撞击到琴面，容易产生因为快速撞击而出现的这个杂音。所以提前打开手掌落弦，这样呢既节省了我们的一个发力点，也为下一个的掐起提前做好了预备的动作。让我们再来看一遍。所以啊，当我们在用到掐起啊、眼啊这些指法，还有一些在音与音之间没有搓住做连接，2个音之间的挥句或者弦句又有一些距离的时候呢，这些等等的都需要我们来提前做好准备。这些其实也就是我在上一个视频当中有讲过的蛇形鹤步，你的鹤步。那在这里，我们手掌部分就像鹤的身体，力量保持直立向上；手指的部分呢，像鹤足，非常的轻盈稳健。这些技法的形态就像是仙鹤迈步一样。这个时候我们定指也好，换弦也罢，都可以做到浑然不觉。在这里，我还想留2个小小的问题给大家。大家知道在蛇形鹤步里面，它们这2个有什么共同之处吗？还知道弹古琴的时候其他的提前量是哪些吗？欢迎大家在评论区里面给我留言，我会在直播间或是下一个视频里面为大家揭晓答案。好，言归正传，我平时上课的时候啊，会一直和大家反复的强调，我们在弹琴的时候啊，手指、手掌、手腕、小臂、大臂、肩膀、身体，这些都是可以分别拆开来运用，并且又是可以瞬间组合起来的。它们需要各司其职，那又需要互相的联动、互相的配合、互相的整合。提前量呢，把我们古琴当中的每一个音以及身体的各个部位非常好的做了一个无缝衔接。所以提前量是我们平时在弹古琴的时候一个非常重要的要窍。